载韵在我们部落算是一个很漂亮很美丽的女人，很多人在追、那不是和小兰一样了？大概是这样子的。在那个时候有一个日本老师很年轻还没当兵，然后学生们都很喜欢他，特别是沙韵。ここまででいい。先生、送ります。いや、ここから先は俺一人で行く。先生。みんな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。元気でな。那时候日本又很临时的把男老师要调回日本当兵，沙韵当然很不舍啊，就跟同学一起要去送他。偏偏那一天水很大，其他同学都没事，就独独沙韵一个人就被那个大水这样子被冲。老师要离开的那一天，沙韵同学自然要送老师下山。阿公知道以后马上就自告奋勇也跟着一起下去。那足元に気をつけるんだぞ。聞いてるか？那时候其实他是想要偷偷保护沙月，所以一直跟在他的后面。啊，我来啊！来啊！我真的。来呀！来呀！来呀！捕まれるものはないか？来呀！動くなよ！来呀！来呀！来呀！沙韵，神秘传说中的泰雅少女，一个失足淹没在恶狠狠的猛水洪流中，留下后人的无限感叹，以及众说纷纭的部落传说。沙韵过河的时候，他几岁？都是几岁啊？国小的时候，国小十岁，差不多是三十岁吧。阿妈，那你知道有几个人去送老师吗？七八个。20几个。沙韵跟老师哈，他也没有什么关系，因为沙韵是小孩子嘛，因为老师也喜欢他，说很活泼嘛，所以那个沙韵是为老师要第二去打仗的时候，他也是从右线他们七个女孩子都一直要从那边送过来到南澳来。因为师生恋是应该是不对的，沙韵跟老师谈恋爱是不对的，因为我们其实算是沙韵家族的人，沙韵如果要签的话应该算是爸爸的表姑，我应该算是，反正就是对，就是长辈，因为他们很在意说别人去乱讲一些事情。没有啊，哪里有谈恋爱，没有啊，这个是诶，那个肯定是这样，不是恋爱，没有，不知道啊。不是谈恋爱，那泰雅少女为了前去报效国家的日本老师而英勇牺牲了，这个版本的故事对吗？学校的老师还是什么，反正就是有为这个事情有，就是帮沙韵写歌啊。过了一年还两年，我阿妈有去那个现在台北中山堂去现场，有那种联欢会，就是日本的重要官员会来嘛。他听到这首歌，他觉得这首歌听起来很优美，因为他们当时唱日语的，然后觉得这是什么故事，就问了之后，他们就觉得说，这故事也许可以，应该是也许可以操作一下，所以他们回到日本，那过一两年，他们就把这个事情把它扩大。就是算是皇文化的一个政策。然后他们就请日本松竹电影来拍沙韵之中的故事，他主要是要讲说，老师要去当兵报效天皇，然后去送河的这些学生也是为了要去送老师，反正就是因为爱国的关系，所以
牺牲了自己。对，所以这个片子它算是有点是宣传片，是放给要去打义勇军的那些年轻人看的。然后他拍摄的地方也不在我们部落，他故意选在雾社。啊，迄个时阵嘛，拄啊秋天台风嘛，秋天台风就上爱恐怖啊。内底有一个叫沙鹰，这沙鹰一不小心对咧桥甲落落去，半个溪啊内底，煞水甲冲去。啊，后来台湾总统府一阵知讲，哦，这是足感人的，啊，全家又送伊一个钱，哦，啊，所以这个叫做沙鹰之中。但这个钱呢，是不是一阵日本人留来？不是，迄种无去啊。所以呢，就用这个钱来带的。因为我知道《沙鹰之中》在当年，就是他拍了电影之后，他其实在中国内地、跟台湾、跟南洋这件事情很轰，就是蛮轰动的，大家都知道。单纯的失足落水，却被当成政治操作。沙鹰这一个少女化身成浪漫传说，日据时代是爱国的代名词。真相呢？沙鹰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呢？我爸爸一直讲，他说我的妹妹实在是很可怜，这样，所以我也是听我爸爸的讲话，我会眼泪这个事情。我看到是20岁的样子，然后穿的衣服，跟我阿公一起合照，就是穿的衣服是那种很日式还是什么？哎，我就想说，我阿嬷是这个样子。他们就说，哎，我阿嬷以前在他们想象撒运那个时候，她是日本老师，甚至说她也是就是一起送老师过河的同学之一，她也是眼睁睁看着撒运被冲走的人。老师应该也来不及救了吧？看人都被冲走，应该也没有办法，可能要回去复命吧。他去送放生他的老师，在半路上的就有发生意外的事情做，所以日本很怀念他。据我的长辈说，沙运当时他没有被指派到，他要去买那个蚕丝，还是要去做棉被用，然后就跟他们一起下来。已经下到南澳的时候，有一条溪是南溪，就是现在南澳的五塔那边，他们已经下完山，然后那个桥是独木桥，因为那时候台风，独木桥这样他们一定不会走在上面，就滑倒，他们就绕在旁边走，然后走走他可能重心不稳，他就摔下去，所以就走了。少女沙鹰一去不回，消失在湍急的南澳南溪，踏错了一步路，是生离也是死别。芳魂袅袅，长眠在山林溪水间。溪里面早就有水鬼，早就有水鬼。嗯，是沙鹰出事的那个地方吗？对呀，啊，真的，啊，有水鬼。听谁说的？老人家讲的。老人家讲，我们的爸爸妈妈很早就跟我们讲，不要到溪里面去。真的，所以你们都不敢去。不敢去。有个山有碰到，好像他找不到路了，然后后来好像因为有个歌声，然后反正一个妈妈就是牵引着他，在树木找不到路，后来他后来发现他之后，他就在我们那。哦，因为那个离很远，他说他因为有被这个声音牵引。会是沙鹰吗？70年前的那个少女，曾经历经岁月的风霜洗礼。是否已经成为慈爱温暖的泰雅妈妈，哼着古老的部落歌曲，引领登山的人们平安归来？像他后来就是摸黑下山的时候，忘了带手电筒。我觉得那是在他心灵上有一种想象，觉得说冥冥之中会有人牵引着他。蓝老师回日本以后，日本也没有让他回部落。可是我听老人家讲，过了很久，在沙鹰出事的那个地方，常常会出现一个男孩子的一个影像在那边。族人就在想，这可能是一段没有被祝福的恋情。我们泰雅族的话，其实我们相信祖灵嘛，对啊，因为一个人本来就有一个人灵魂，那祖先死了之后，其实灵魂还是在的，那只是他形体不在。因为山上是很未知的，然后我相信去爬山的人应该大部分都爱山啊。那我觉得我们祖先看到他们会有困难，应该也会去帮忙他，不管是爱山片或是我们。他们走得好快啊！哎，尤根，你怎么上去的？这个你还跟呢？对对对，我没办法喽。哎，我问你哦，
你知不知道你哥哥他们上山有没有别的路可以走？你想要去？嗯，可不可以是这样的结局？对，就说其实沙玉没有死啊，然后被谁那个的，他其实没死，然后最后隐姓埋名啊，然后在某个地方这样，他觉得这样因为沙玉尸体后来找不到。阿公，沙玉是你的女朋友啊？不是啦，以前就是。沙玉是我的同学啦。不一样的结局会不会带来不一样的故事呢？你救过他。月亮在我窗前荡。沙韵之中改编的《月光小夜曲》，洒进了林克孝浪漫的心肠。世俗眼中的金控总经理，却为神秘的古老传说着迷，追寻已逝的沙韵，追寻消失的古道，在山林溪泊间翻找着故事的真相。可是我是在偶然之中到那个地方，看到那条溪，也就是山落水的溪，我才想起来说，为什么冥冥中我来到这里，没有计划中的。所以事实上，我突然想到。那条溪就在我眼前的时候，我其实全身突然凉起来，我觉得 something is happening， 有事情发生了，把我带到这里来，所以我就觉得我应该要来这边完成些什么事情。之前就是因为他要找沙韵的路，那时候他其实都还不认识那边人，他是自己找，可能在找的过程，因为他没有找到，可是其实他有经过，他不知道那个事，因为你没有砍草就都完全看不出来。在寻找过程中碰到两个猎人，然后从此他就跟那两个猎人是乌塔部落人，所以就跟他们就是变得蛮好的，然后就等于说他在文化上或打猎的知识他都会跟他们学习。好像今晚月亮一样忽明忽暗又忽亮，我真的没有想到这跟我过去的登山真的差太多了。我认识的人，认识故事，故事里的人，以及这个更多故事里面的所有的后代，就这样一直把我拖进去。第一次碰到他，我觉得他不像总经理，因为他质感非常好，对，而且他非常谦虚，在少数就是看到很喜欢原住民的人里面，不会让我有不自在的感觉。他会觉得说他不懂，他会想要问，他会觉得我们的东西都很好，然后他会觉得说他会变得很谦卑这样子。他说我要拍那个部落的东西，那时候他也刚好他想写着陆，可他还没写，可是他想说很怕里面涉及到一些什么打猎的东西啊，什么宝玉，他就想说要怎么写，他还在想。寸寸林风暗淡月明，天青姑娘听，有时候我也不敢去分析自己，不过的的确确在整个动机追索那种毫无理由的探索，真的是绝对不是很理性。